我们拿到一根新的鱼竿啊，就是很多新手朋友来问我们的鱼竿怎么使用，还有线组怎么挂。那今天刚好跟你们讲一下啊。拿到一根鱼竿以后呢，把这个竿肚拿掉，好，先把这个倒出来。倒出来以后呢，你会看到这根竿梢啊，现在在打结，怎么打结呢？转一圈啊，一圈就够了，不需要2圈，然后穿过来，打个结，这样子看到没有？拉紧，然后一个结拉紧啊，拉紧以后呢，把这部分多余的剪掉，再咔掉啊。直接咔掉，咔掉以后呢，来打火机给它烧一烧，好，这样子就好了。这就是一个固定头，就能用了。那我们接下去挂线组，拿到线组以后呢，你把这个线组钩子先拉出来啊，把这样线组先往下拉，给它拉出来，全部给它弄出来。那弄出来以后，把这个头啊拿在手上，然后把鱼竿这样拔出来。拔出来以后呢，你一定要小心一点，把这个竿梢这样倒出来一点点就好。你倒出来太多，你看倒出来一点点啊。倒出来一点点这样子，因为你倒出来太多的话，它的竿梢很容易被你弄断。那么接下去的话就是把这个线套到这个竿梢上，套到竿梢上以后呢，把这个太空豆锁紧，就是这样一个状态。你看，把线套上去，然后套到这里，这里不是有个结吗？这样就能固定住了。然后我们把鱼竿往外伸，这样一节一节往外伸啊，不要太快，因为这个碳素竿它很脆，容易断。这样子就好了。然后我们使用的时候，把这个浮漂拉到一个合适的水深，比如说你用的是6里漂，那就6颗浮丝拉一下；如果是3里漂，就3里漂大致拉一下水深，这样就能钓了。一般情况下来说呢，你钓底钓浮啊，都是没什么大问题的。然后我们的面镜啊，这样一拉一掐啊，再往这个水里这么一抛。今天水比较浑啊，我们看一下浑水钓七哥，看一下浮漂。现在3里漂在水面上的，很明显啊，没什么动作。那鱼来吃的话，它会被拖到水里。我们看一下动作。给了一口，拖走了，看到没有？拖走了，重，就这么简单。这个鱼小了一点，如果鱼大的话，它的漂向会更明显一点。